大家发财，我是老船长，他是猪脑袋。好啦，台北股市今天尾盘来了一个，没有错，跟我一起来，童子拜观音，嘿，哈哈，跨家了，欧北来啊，代表什么？哦，尾盘带量收高啊，但是呢，注意哦，指数跌了34点，成交量缩在1000亿以内。这个下跌量缩是非常漂亮的事情，但是我们还是要承认，指数跌了34点啊，我们的眼睛嘿嘿业障不重，所以我们看到指数跌，我们不会说跌假的，反而如果指数涨的时候呢，大家就听到空头老叔就讲啦，这都涨假的。各位明白意思了吗？做一个分析师真的千万唔汤睁眼说瞎话人在说天在听呐，不要乱来啊！好，那么台北股市今天的下跌，在整个亚洲股市，日本、韩国，那不要讲对岸了台股今天算强的，那对岸呢？之所以今天会大跌最主要是市场传出人民银行要怎么样就是已经释放了3400亿的人民币，也就是台币1兆，哇，1兆多这么多的资金是回收对不起啦我这边再讲清楚回收资金这个回收资金的概念就是人民银行它把钱这样唰吸进去你市场就缺少资金动能，对不对？这时候股市呢没有资金动能就会嘣所以上证指数今天大跌那我请问大家，台湾银行有没有要收回1兆多的资金？老船长跟他没呢好礼加在所以台北股市怕什么怕什么啦？对不对？好，就算是今天跌34点，那你放空嘛？我说过，你空哪一株，本人没有太大的意见那我好心这1个多礼拜来，叫你们天天不要空玉晶光，对不对？看侧标了玉晶光，借问一下，有没有把空头老叔嘎到怎么样爆头台北股市跌，它照样涨，照样怎么样？红 K 放大给你看，明天会不会喷？老船长，我的老师现在已经不管我了。他让我们自生自灭我们每天看他的节目他还在说外星人攻打地球要崩盘了，要放空股票，放空才能够怎么样获利。那如果你有这种遭遇的拜托一下千万不要来找我我不收。老船长有钱你还不赚？我不赚了，因为这样的观众基本上他是不相信我的言论嘛，因为我不是今天才坐在这边讲，千万不要放空玉晶光，我讲好久了，各位观众，我讲好久了你把会费呢捧去交给大魔头，对不对？他呢把你当猪脑袋叼着然后呢现在出事了。大魔头当然不管你我早就预告过了，对不对？他会费骗到口袋，他管你干什么？然后呢，这个时候你要我帮你，对不对？我告诉你我没有办法帮你，因为融券要强制回补了。我说过这个日期是错的他现在修正了修正了OK， 融券要强制回补大概就在7月10几号的时候就要回补了，那你就输定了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老船长他会怎么样子回补前他会怎么走？我觉得他往上喷的几率非常大因为融券好几千张
啊，一张是40几万新台币。嘎死，哈哈，没办法啦啊！我再怎么样警告哈，这些人把我的话当耳边风啊，那么就再去工作1、2、3、4、5、6年，够瞪啊！老船长的节目我说过很多次，我不是来讨好大家的，我是站在投资人的这一边，帮你们把关，告诉你们。人家大魔头是怎么样控制猪脑袋在骗的，而你们自己要愿意当猪脑袋，那还要怪谁？对不对？老船长，这基本面不好，你不要跟我讲基本面嘛，你讲压本面也是一样啊。我当然知道嘛，你们去空玉金光，就是因为它第一季只有赚0.05元嘛，连1毛都不到嘛。啊，1毛都不到，一家公司3个月赚0.05元。啊，股价飙到400几十块，无法无天，你也可以这样子解释它，但事实就是证明你们被嘎爆了嘛，对不对？如果你真的要听我讲一句比较长远的话，因为我们做股票可能是看的是比较远的未来嘛。好啊，老船长，你讲讲看啊，再怎么样，玉金光也不可能这样子啊，你听我说，好，各位观众，大立光最多涨到多少？刚才6000多，对，大立光有没有几百块钱的时候？有，后来为什么变6000多啊？老船长，我知道啊，因为全世界啊最棒的镜头啊，光学镜头啊，都是用大立光的，对。但是各位有没有想过，现在全世界的智慧型手机啊越做越大，这还不说，又加上一个更大的饼，叫做车用电子。我们开的车子啊，现在都电子化，对不对？那个镜头前后镜头都好几个，各位明白意思吗？你的市场量又放得更大了，然后呢，全世界只靠大立光，立马帮忙。大立光就算生产线不断24小时也来不及啊。所以怎么样？人家说不要把鸡蛋放在同样一个篮子，人家当然要扶植第二家嘛。这第二家的技术就是玉晶光。那么玉晶光有没有可能有一天股价像大立光一样几千块呢？我不敢讲，但是你问我哈，我说起码有机会啊。这就是为什么为了下来米玉晶光可以400多、500多，而公司怎么样没有赚钱呐？第一季它有一个愿景嘛。事实上，它去年赚快1个股本呢。也不算太差啦，但是我现在跟你说的是，如果你看非常长远的话，像你知道法人这些人，他们买玉晶光哦，就买着摆啊，涨跌它就是怎么样，长期投资。他们的观点呢，大概就像股海老船长讲的一样。那老船长啊，万一不怕1万，只怕万一啊，万一玉晶光没有办法做好2把手，对不对？甚至被3把手、4把手超越。那岂不是做了一场梦吗？本梦比这么高。但是各位有没有想过，这些法人的基金呢？他们在买股票，他们买的不是自己的钱，他们买的是投资人的钱。台湾话有一句话讲的，大家应该很熟悉，叫做"把人的囝死不了"，听得懂吗？法人在买股票，钱又不是他的。对不对？他押宝玉晶光啊，玉晶光如果真的成为铁定2把手，甚至要慢慢追上大立光，那他股价也有几千块的实力啊，跟机会啊。对耶，老船长拿人家的钱来玩嘛如果那个时候的话，操盘人就怎么样，就会被定义为怎么样？哇，非常杰出的基金操盘人嘛，或是外资操盘手，他们都有奖金的嘛。了解吗？输就输别人的没关系嘛，要拼就怎么样，拼大的。我跟你讲哦，在这个外资圈里面哦，你去买那股票都不会动的，没有用。要拼绩效，人家一定拼这一种。这样各位了解意思吧？很多事情是你们不知道、不懂的啊。再给你看一眼，你现在还觉得玉晶光很贵吗？你还觉得很贵吗？对不对？它有没有机会到这边？大立光都到6000多了。对不对？所以不要去空它嘛，
那做多的话，投资人的资金就不多，这一张股票就40几万，有的时候叫会员买，会员说这太贵我不买，所以这个投顾老师基本上也不大会叫会员去做多啊。那我只是跟你们说，你们看我的节目，你们今天可以解开来，在你们心中很久没有人会告诉你玉金刚，对不对？玉金光为什么会涨的原因，而且涨得这么离谱，你们听到就是反正它就是怎么样。你就是跟着我就对玉金光涨就买玉金光，其实也没叫会员买那都是我这专门出来骗人的投顾老师非常的恶劣，非常的恶质，大家要踊跃检举这是违法的哦。好，那么玉金光我们讲得很清楚了各位有融券的朋友，麻烦我的节目不要看你去看别人的去看空头老叔，他继续安慰你，继续秀秀你。到时候你就知道你的融券可能怎么样补在最高点。台北股市今天跌它还涨那台北股市明天大涨，它不是喷了，对不对？好，那么各位看到我这边写个洪船长选股今天在早上的时候我们就已经传到我们的生活圈。等一下，你还没加入我的生活圈，对不对？所以你没有收到今天上午就传这2档这2档，一档叫6158各位看一下6158合昌早上传给你的时候还没涨停，涨停锁起来你可以嘎，你也可以留到明天。为了下类迷，因为洪船长操盘系统选出来第一天的股票都是怎么样？电脑大数据帮你整理出来，筹码各方面都没有问题的，比你自己1700档去选要好多了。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2374这一档也是佳能那这2档呢我待会把证据给各位看，你们先喝一口水看看你们加入我的生活圈有什么好处。导播，股海浮沉，投资充满挑战与风险。现在就让洪船长用人工智能带您突破困境，克服贪婪与恐惧，迅速累积财富，实现人生的梦想。速拨智能专线028101063081010630。股海浮沉，投资充满挑战与风险。现在就让洪船长用人工智能带您突破困境，克服贪婪与恐惧，迅速累积财富，实现人生的梦想。速拨智能专线028101063081010630。先给大家看证据我不是那种胡说八道的投顾分析师各位有手机对不对？你有参加我的生活圈，我们就怎么样？直接来看看今天呢你有没有收到如果没有的话，每一个赔5亿8千万新台币。来，请导播照合昌，对不对？时间这个是时间在这边10点17分10点17分，来看一下。615810点17在这边呢收盘在涨停板呢随便你买随便你买再来，佳能11点12分，佳能看到没有？11点12分，237411点12分大概在这里。买完之后涨停板你可以先嘎也没关系，你不嘎留到明天可不可以？我认为可以不相信我们先来看合昌。你看清楚这个整理多久了？今天标出来第一根可不可以买？我们电脑大数据已经帮你算过了，就是可以买。你要嘎涨停也可以，已经赚了放在口袋了。你先回答我，你已经赚了放在口袋这样的系统棒不棒？不要跟我说你会赔钱已经赚好了，听得懂吗？证据在这里，造假赔5亿8千万新台币。来。你说你要留到明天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好，那1700多档，你有没有办法跟我的系统做通灵的动作？老船长，你有神经病你没办法那你没有参加我的生活圈，你有没有办法跟我的生活圈做通灵的动作？也没办法嘛，对不对那你就是没办法。
啊，1700多档，你要在那边自己乱猜乱选，我没意见。请你加入生活圈，没有收你费用，你不加入，请你直接安装来赚钱，你不要啊，很难伺候。来这一支哈，一样哈，看到没有？佳能啊，这都整理很久了，喷。我跟大家报告，整理很久的股票，投资人通常已经遗忘了，不会去看它了。等到它涨上来的时候，你可能刚好在切菜啊、洗水果啊，或在跟人家三姑六婆，来不及了，没有人通知你。但是呢，你有我的生活圈，对不对？那你最起码知道啊，买不买是你的事。我生活圈po给你看，你不相信，结果买完涨停锁，没有收你半毛费用啊。那你说啊，那我如果自己有安装的话，我是不是就可以第一时间就买？对呀，啊你又不安装。跑去空玉金光啊，结果输到光，那没办法了啊。好，那这个我都交代完了，我的侧标不是写好玩的啊。现在来看重中之重了哈，因为很多的人他没有办法看盘了，他也没有办法安装洪船长操盘系统，比如他在上班也不方便啊。那么这种时候呢，手机人人上班应该可以带，除非你是在那个无尘室上班嘛啊，你如果在屈臣氏上班可以带手机，在无尘室上班啊，新竹科的无尘室戴一个面罩有没有？防尘衣啊，那种不能够带手机进去。好，那很简单啊，那种高科技人才例外，其他大部分你都是可以带着手机的。那么呢，带着手机，老船长带你们操作股票啊，你就不用自己去怎么样看洪船长操盘系统。在这种情况之下，你没有任何借口，好不好？你呢要自己看操盘软体的，我们有做这个服务啊，请你安装。你呢不方便的呢，老船长带着你操作，那还要讲什么呢？对不对？嘿，老船长真的很方便，那就对了哈。好，散热模组我说过有4档哈，来，我们一株一株来哈。第一株好，我们看3324啊，双红啊，今天台北股市表现不好啊，没关系啊，双红呢量缩，看到没有？它的量又缩了啊，整理好。第二支泰硕啊，一样啊，量缩整理。然后在3017旗宏啊，一样量缩整理，最后一只啊，这一只稍微弱一点，因为它股价比较高啊，它是法人的提款机，很正常，但是量又缩到一半了。好，这4档股票跟大盘都一样，在哪里？大盘也是量缩，小跌量缩，绝对不是空点，而是买点。但是你今天看节目，空头老叔继续大放厥词，麻烦各位打电话给他。你说啊，我5月29号听你的视频哦，在那边讲了老半天啊，说外星人攻打地球，世界末日啊。你讲完之后呢，一路大涨，对不对？最近小压回啊，你还不知道改邪归正，亡羊补牢，还继续骗。说什么样？这个盘又要细，在这里说细，在这里说细，今天还要细，那明天嘎上去，继续说这边要空，再嘎说这边要空。各位观众，我没有冤枉哦，你们去对照每一个时间点的 YouTube， 这些空头老叔啊，骗法一模一样。好，那我们不管啊，有些人他是不相信有老天爷有神明的。他们只为了新台币哦，只要能够把猪脑袋的钱放到自己的口袋啊，节目上胡说八道讲错，硬凹活凹死凹没有关系呀，反正也没有神明，死了也不用下地狱，没在怕的，今生可以怎么样？开名车住豪宅就可以了哦。那我上个礼拜五我说这一周听好啊。这一周我说散热模组要怎么样？冲啊！抓到了，老船长，哈哈！我们本来以为你不敢讲啊，对不对？我们上礼拜五看你节目说散热模组啊，这个礼拜要冲！你告诉我，今天散热模组为什么没有冲？我也小雷米啊，抓到了啊！请问呢，一个礼拜
是礼拜一到礼拜五有5天，对不对？哦，吓死宝宝了！我以为一个礼拜只有1天呐，原来啊，一个礼拜有5天哦。哦啊，今天是礼拜一哈，散热模组哦，它量缩整理小跌1咪咪啊，就代表了星期2、3、4、5它不会攻哈。宪法有规定就对了，是不是？神经病！啊，老船长你也耍诈啊，对不对？啊，你说下个礼拜包含5天呢、各位观众，我不是像你的老师一样，每天节目恐吓，明天崩盘，明天就死，明天涨，对不对？继续，明天的节目再说，明天崩盘，明天死。你要看那种节目，人家把你当猪脑袋，你赶快去看了，我没有意见啊。我是人，我不是神，我们在抓一个趋势。各位观众，如果连5天你都不想等的话，那你就去抢银行嘛！都是开玩笑的啊，抢银行是犯法的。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如果这种心态不改，今天买就要发财，那你一定在这个股市，我敢跟你打赌，你这辈子大概所有的积蓄都输光了。老船长，你怎么知道？好啦，就算是你的心态很急，你希望买了马上就有机会赚，有机会赚哦，不是说一定赚哦。我绝没有诈骗哦，那你就直接安装我们的洪船长操盘系统。刚才不是给你看了吗？买完拉涨停锁啊，就可以嘎啦。买完就大涨啊，这边涨停锁也可以嘎啊。你如果这么急，就安装洪船长操盘系统嘛。啊，结果你连怎么样，我的生活圈都不加，我生活圈没有收你费用，对不对？传给各位，各位看一看，看戏。慢慢看嘛，你如果觉得大数据、人工智能、电脑运算选出来的东西是废物的话，那请问投资人要不要输死啊？我讲句不好听的话就是这样，很多的人，我周围我看多了，自己没本事，一天到晚批评东批评西，就你问他呢，他只有讲了一句话：输戏没老足迹啊，就是这样，每天在骗啊，买低卖高，买低卖高，参加之后都怎么样？买高卖低，买高卖低。一样骗得到猪脑袋啦！我跟大家报告，很多人天生的个性啊，就是忠言怎么样，逆耳。老船长的话听不进去啊，那边讲话比较好听，去参加戏，那你要怪谁？就像你们现在放空玉金光的朋友，明天开始拜托不要再看小弟的节目，好不好？我跟你挂保证啊，一定被嘎死，因为融券要强制回补。你们去看我的 YouTube 视频，我讲多久了？我就知道一堆人跑去空玉金光，但是我也知道啊，我喊破喉咙都没有用。对，因为谁相信老船长，对不对？就像你现在不相信散热模组这个礼拜有机会大飙嘛，会攻嘛？你看今天礼拜一那个鸟样子，对不对？怎么可能？那就等着看嘛。我最后请问大家一句话：台北股市接下来要攻要靠什么？靠电子股啊，电子股。散热模组不会涨，不要讲笑话嘛，对不对？最夯的5G 题材，你们都认同吗？认同啊。5G 里面最棒的就怎么样？散热模组啊。结果你跟我说它没有机会攻，那你还分析什么？还研究什么？对不对？趁它拉回量缩整理，赶快进场，好不好？明天我们继续分析看下去。如果这个礼拜都没有涨，我一定鞠躬道歉。感谢各位收看，明天再会，拜拜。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